我问你儿子，妈妈掉水里了，你先吃西瓜还是先吃小蛋糕？我忘了这妈妈啦。那你要先干嘛呢？我要先叫妈妈。那你小蛋糕和西瓜都不吃了吗？叫出来再吃。那你要是和妈妈一起吃啊？哦，谢谢你，宝贝，你真好。那你要是把妈妈救上来之后，那西瓜和小蛋糕都被别人给吃了，那怎么办呀？那我就让它赶紧抢过来。那他已经吃光了呀。那就不抢了。那你就吃不到小蛋糕了，那你还要救妈妈吗？还有，还要救妈妈呀！哎呀，你真好呀，宝宝！哎呀，干嘛呢这是？你被叫去里什么？啊？你被叫去里什么？妈妈不会掉水里的，你放心吧。这学的还有我很担心。妈妈不会掉水里的，好不好？好吗？哎呦！我应该把你架起来，放路上。那我们是不是不能去那些小河边、水边离水边比较近的地方玩呢？是不是啊？会很危险，对不对啊？对。我们就离它远一点，好不好？好。真棒，宝贝。